恭喜！我和徐冲来给大家敬酒了。王老师，哎，丁云，丁云，徐冲啊，王老师，哎，今天是你们两个人啊大喜的日子，我就想说一句话：两情若是久长时，就在朝朝暮暮。希望你们两个人彼此珍惜，白头到老。好，来，好，谢谢王老师。来来来来来来，徐冲，嗯，二位王老师。这玫瑰的名字叫做 Passion， 是19世纪荷兰人的杰作。法国香槟 Bergier 入围98年的美丽时光。德国的 Spiegelau Glasses 95年的限量版。这个男人等了你10年。因为你在这里啊，放心吧，你不是在做梦。永远这就是一个梦。这第一杯酒呢，就我们的18岁。这酒不是这样喝的，我教你。先轻轻地摇，让它的香味散发出来，然后嗅它的气味，然后慢慢地品尝。舌尖在嘴里转动，感受它不同的滋味。这第二杯酒呢，敬我和你的28岁。你真是朽木不可雕也。还有，女人擦嘴不应该这样擦，要擦应该这样。10年前我第一次吻你的时候，你也是这副傻傻的表情。是我教会你接吻，需要我再教你一次吗？你是因为高兴，还是因为感动，还是因为过去的日子又回来了？简南，我想一个人静静。这第三杯酒，让我们遥祝今天的两位结婚的老同学新婚快乐吧。Cheers.
你是不是不喝酒就不能跟我亲热？没有，这只是一种习惯，喝一点酒。不，你的习惯就是你不爱我。 丁云，不好，是我自取其辱，我不配追究你，我再追究这个贱人，我会让他有这么一次。丁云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丁云，对不起，丁云。为什么我再怎么付出，再怎么努力，我想要的不是你的姑娘？丁云，丁云，丁云，对不起，丁云，对不起，丁云，丁云，对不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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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你什么意思？睡了我就想跑是吗？贾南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那你为什么不和我说一声就走了？对不起，夏明月，你得对我负责啊。贾南，我们都是成年人了。这种开场白一般都是我对女人说的，为什么？为什么要走啊？啊？ 是因为昨天晚上我不尊重你，还是不爱你了，还是因为我太爱你，你接受不了了？不爱你，我不敢面对你。不，你爱我，不然在我吻了你之后，你不会流泪。 你也不会主动来吻我，然后也不会。喝多了，酒后吐真言呀。我那是一时冲动。你爱我，你一定爱我。你只是不敢面对你自己罢了。我应该比你更了解我的心吧？但是我更了解你，夏明月。我已经失身于你了。蒋佳南，就是个无赖。 我这辈子就赖上你了，听见了吗？不爱你。
我现在要去深圳签一合同，下周回来，等着我。蒋江南，蒋江南，下周向你求婚。